是百合网的节目。大家好，我叫齐冠南，今年29岁。齐冠南，欢迎你。有没有人说你这名字念快了会听差的？奇怪男是吧？会像奇怪男是吧？奇怪男。你觉得你身上最奇怪的是什么？名字。啊，哎，来看看场上24个女生，你最喜欢哪一位？希望你能够最后牵手这个女孩，好吗？好的，谢谢。场上24位女生对刚上台的齐冠南印象如何？请考虑。请选择。谢谢。希望你能够到最后牵手女孩去夏威夷，好吗 ？OK。15号。我觉得他走上来风度翩翩，我很喜欢，但是我想进一步了解一下下面的情况。5号灭灯的原因。这是我来《非诚勿扰》第一轮灭灯，这是因为我看到他的肢体语言特别装，他手一直在1秒钟之前刚刚从裤袋里边掏出来。谢谢您的建议，我会改的。我们来看他第一条短片。大家好，我叫齐冠南，今年29岁，我是一个东北人，现在在北京就职于一家跨国外资水泵公司。作为销售经理，我负责北京大区的建筑行业市场。在5年的从业过程中，我有一段非常难忘并且值得骄傲的记忆，就是2008年的北京奥运会，我从事了水立方泳馆的空调系统设计。当然，我的生活中也是一个很有情趣的人，我是一个英格兰球迷。我希望下一届世界杯的时候，我的另一半能够陪着我一起看球，或者轮休看球。我很喜欢历史，从小就喜欢读史书，以史为鉴，可以知更替。你希望一个女孩找一个女朋友跟你一样喜欢球？她可以不喜欢，但是不要妨碍我看球，是吧？不，我觉得2个人一起去看球是一个非常幸福的事。那我假设一个情况啊，如果只是假设，知道吗？如果你找了一个女朋友，跟你在家里边看电视，今天晚上有一场英格兰对谁谁谁，随便吧，英格兰一场比赛，同时江苏台在播，江苏卫视在播《非诚勿扰》，你女朋友要看《非诚勿扰》，你要看球赛怎么办？我决定让她来看，因为看英格兰的比赛对我来说是幸福的，让我的妻子看她喜欢的节目，她会幸福，我同样会幸福。另外我说一点，我觉得就像我跟我的好多朋友畅想过，如果我有了妻子，有了家庭，一起看球的时候，如果大家是支持不同球队的，我觉得可以穿着不同球队的队服，然后坐在一起来评球，还是很有意思的。对，如果做人体彩绘画在身上也可以，是吧？我同意。来看他喜欢什么样的女生。我觉得2个人在一起要善于沟通，这样可以避免很多不必要的矛盾。当然，平等、信任，还有互相真爱。他是一个懂得装点自己、懂得装点生活的人。现在我的钱包里还一直放着父母的合影，我希望尽早的把它换成我真爱的女孩的照片，让她可以时时刻刻的陪着我。谢谢谢谢。张慧。我觉得看你的短片之后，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孝顺的人。然后我现在想问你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喜欢的女生来参加《非诚勿扰》，你会为她做些什么？前提条件是那个女孩知道他喜欢她吗？不知道。OK， 所以他暗恋了一个女孩，对，然后那个女孩现在来了，对，然后你会做什么样的事情？既然有《非诚勿扰》这么一个非常好的平台，那我就通过这个平台来追求她一次。看看我能不能得到这个女孩的心。是不是在想啊？现实生活当中我们认识，你干嘛不把我选走？为什么跑到台上来？关键是，因为她来了，她很可能被别人带走，我马上就要失去她了，我一定要奋力一搏，试一次。
奇观男这个人呢，最大的特点就是比较好胜，平时不光体现在工作上，私下里我们踢球的时候也是只能赢不能输，经常把自己弄得遍体鳞伤的。他是一个非常有理想、有事业心的人，从大学毕业到北京就一直为了事业在拼搏。我想也正是因为这样，他到现在还没有找到好的归宿。我觉得可能有2种女孩子特别适合他，一种就是小鸟依人般的，然后让他能把所有的事情都大包大揽的揽下，让他觉得自己特爷们儿，特能照顾人的那种。还有一种就是说能够一起进步，一起经历一些挫折，最后共同实现幸福的这样的女孩。谢谢。乐嘉老师，刚才短片当中说到他朋友对他评价说，他是生活当中只能赢不能输的那种。我很想听听你对这种性格的男人有什么样的评价或者建议？在这个台上，24位女孩当中，自认为自己比较强的，比较强势的，拜托举下手。大概有8、9个。那你们8、9位跟他在互动的过程当中，他说当他发生冲突的时候，只能赢不能输，你会怎么做？他说他只能赢不能输，对吗？他是说事业性上的，但是我一直想说，就是好像他是对于女朋友他特别能包容的。我们如果起了争执，我肯定不会让你的，我肯定让你 shut up。OK， 我会 shut up 的。对于处理男女关系的时候，你就是通常会以一种包容的方式，或者可以说是以认输的态度去对待什么？首先我会尽量的这么去做，并不是所有的事情我都是非常冷静的，也会很可能我也会发火，可能先冷静下来的是女士呢。如果对方不让你呢？对方不让我，对，我当然让他了。最后的结果是我让他，这点毋庸置疑。我想问一问关于事业方面的问题，因为刚才在你的一位朋友的采访片段中有提到你是一个事业心特别强的人，那你可以和大家分享一下你对自己未来5年的职业规划或者是职业发展的目标吗？您谈到的这个5年之后的规划，具体的职位或者怎样，我没法去预测，也没法去强求，我会争取。你就说没有规划，好好干，完了，是这意思吗？我这一辈子都是这样做的。首先要好好干。对，恭喜你进入到了男生权利。谢谢。你获得了由伊利果汁优酸乳提供的1000元优惠基金。现在要做的事情是上去灭掉8盏灯回来。有请11号、17号。